日本超人气动漫《咒术回战》官方在台推出《咒术回战》展，12月30号正式在台北华山盛大开展。台湾是海外巡演第一站，现场集结上百件日本展品，内容以动画第一季四大篇章作为主轴，曝光上百件手稿、原画、分镜图等，让粉丝免搭飞机就能一窥《咒术回战》动画制作幕后。还有台湾才有的限定场景区，包含伏魔御厨子、咒力修行室、虎杖执行死刑房间、咒术甲子园。此外，动画中名场面也透过沉浸式巨型投影，宛如置身咒术世界。虎杖悠仁、五条悟、两面宿傩三大超人气角色等身模型现身，供粉丝近距离和喜欢的角色合照。展期至2023年4月5号，喜爱《咒术回战》的粉丝千万不要错过啦！